内某购物商场万达购物商场内的夹娃娃机乐园，里面的玩偶，惠子顿玩偶应有尽有啊，海绵宝宝、怪物史莱克，有些迪士尼的作品，还有这个哇，逛久就发现，哎，那个怎么没有小熊维尼的娃娃呢？对吧？没有找到小熊维尼的娃娃，没有哎，呵呵，这就是非常奇怪的事情。